多加糖15度。你就不能盼着点好？我倒想盼着点好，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从认识你之后，就没发生过什么好事。着凉了？没有。干嘛？别感冒了。你也不用往心里去，你也不用难过，啊，你落选很正常。什么意思？这个选拔标准高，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个节目的质量高。你的意思是我不符合你们的高标准？不是，我是说你没实力。没实力我不会提高啊！提高实力不是1天2天的事儿，好吗？你非要这样打击我吗？我不是打击你，我是想告诉你，你要认清现实，你要知道自己的能力所在，不要把这精力都用在那些不属于你的领域上。我算是听明白了，你的意思是我根本就不适合这个行业，对吧？这个节目呢，是给那些真正有能力、真正有实力的设计师，给他们提供一个平台，让更多人看到他们。你觉得这适合你吗？我觉得适合我。我是要自己越过那个标准，又不是让你帮我降低这个门槛。你口中所说的那些专业人士，难道不是一步一步走到今天的？你可以评价我，请你不要帮我做决定。